行政院客委会主任委员叶菊兰今天下午参加民视节目《美凤有约》，她不仅做了一手好菜，还教起主持人陈美凤说客家话、唱客家山歌。穿上围裙，拿起菜刀，客委会主委叶菊兰献出她的野木处女秀炒客家菜。嘿，我们是庄建文主菜哈，对，神奇。带着轻松的心情，叶主委不仅边煮边唱，还教起了美凤姐说客家话。炒菜，要炒米奇木，对。等米奇木炒熟后，再加点酱油，炒客家米奇木就大功告成了。美凤姐品尝后赞不绝口。先多讲，然后客家话应该是说当好食。健康又能兼具美味，是叶主委强调的新客家菜。在客家的基础的原料、基础的做法下哈，来加上一个健康的观念，做较强、较清的味、较淡的味。而这样的客家新主张，即将在10月份的客家美食节出现。有兴趣的民众可得把握机会，来一趟客家美食之旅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台北市有一对刘姓父子，把9楼的阳台布置成菜园，种了好几十种蔬菜水果，成了名副其实的空中菜园。一大早，85岁的刘老爷爷和儿子爬上住家顶楼浇水，让蔬菜吸收水分，行光合作用。看看这茂盛的蔬菜园，刘家父子满心欢喜。咁我清凉啊！我看到好摘啊，菜是来摘啊。可能菜瓜种起来是贵香是吧？菜瓜种亮啊，你可能菜瓜叮叮咚咚一条一条哈，可能你心情我刚东溃龙安样。15年来，刘家父子亲手栽种蔬菜水果，种类多得让刘家父子都记不住。上来好種到一家也好食來咧，冇農藥嘅呀，解咁唔多啦。刘家父子的闲情逸致，打造这独一无二的空中菜园，为高楼大厦充斥的都会区里增添了一份田园乐趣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台北市目前出现许多客家擂茶店，为了迎合都会男女的口味，擂茶店不仅创新客家菜，还让民众亲手做擂茶。把切好的咸猪肉丢进锅里，再加点调味料，大火快炒，一盘香喷喷的客家咸猪肉马上呈现在餐桌上。别家是比较咸的，这里做的大概比较健康一点，比较淡。客家菜，按传统的来讲哈，传统的客家菜哈，三角式嘛，咸香配哈。猪油拌饭和咸蛋苦瓜，这些客家美食也深受台北都会男女的喜爱。吃完了美食，再来喝客家擂茶，去油味。养生啊，防癌嘛，抗癌有嘛，了都全部有这个功能。可是我哋好强调是讲，今日你哋客家人的客家茶，希望本大家就来接受，你客家人传统下来的东西，你係招台人行用的，你有暗好的意义度了解。在这客家小馆里喝口擂茶，再来点香菜薄饼和糍粑，午餐时光其实可以很轻松。民视新闻何乃强、陈小青台北报道。